尽收猪八戒。你这个耙子肯定是高老头种菜用的。胡说胡说，这是太上老君炼丹炉出来的。宝贝，我可以在你头上弄一些洞。呆子不要吹牛，打我呀。吼吼吼吼，你这个胡子不是在水帘洞花果山吗？为什么在这里欺负我？我是保护唐僧去西天取经的，可是高老头请我去捉你这个妖怪。取经人在哪？观音菩萨让我在这儿等了我太久了。我要取经。听清楚，你不要骗我，我发誓不再说假话。我发誓我不要骗你。那把这个地方烧掉，快点烧就烧。咱们走吧。走吧。师傅，我要来喽。敕勒歌，敕勒川，阴山下，天似穹庐，笼盖四野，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见牛羊。